可能在市面上你们会很少看到这个抹茶腰果酱吧，它是叫做 Matcha Cashew Nuts Butter。 OK， 其实呢我们是其实不多 market 上有人在，其实有这一个产品，只是不多，它不 popular。 可是when我们研发的时候，我们把这两样东西 blend 进在一起，我们发现到它的 taste 是很 perfect match 的。所以如果你们还没有试过，宝贝，你们可以试 matcha 加 cashew nuts 的这一个 spread。OK， 而且我们用的那个 matcha powder 是 totally 100% natural and pure， 是纯正的 matcha powder imported from 日本。所以呢，我们都是用顶级 premium 的 matcha powder， 然后呢 blend with 这一个cashew nuts。Selective 的 cashew nuts， 然后呢打出来的一个这一个纯天然的这个酱。 OK， 我们的腰果酱都是纯天然 100% natural， 没有氰化油，也没有 trans fat， 没有防腐剂，没有添加物，没有色素。我们一直在 repeat 的，完全是没有，什么都没有，就里面就只有腰果和抹茶。所以它是因为有我们要带一点 lash sweet， 然后呢因为那个腰果酱，它腰果是比较没有酱，它没有像花生那么多natural oil 在里面，所以 when 我们 blend 的时候，我们会加一点太阳那个 sunflower seed oil 太阳花籽油，然后我们放一点糖和放盐。 OK， 我们用的是 brown sugar， 然后我们用的是 Himalaya rock salt。 OK， 然后呢那个糖我可以让你们知道，我们做的全部的 spread 虽然是有糖有盐，可是我可以保证的是 less sweet less salt。可是如果你要做无糖无盐，可以是要特别来跟我们说，我们才能够特别的做给你们这样子。 OK， 我们都是用低温烘焙腰果。 OK， 低温的烘焙出来，然后呢我们放进我们的 machine 里面，一起跟那个日本进口的纯正抹茶粉一起打，然后有放一点油，然后红糖和这个喜马拉雅山盐。 OK， 这个 green tea 它的颜色，哇，跟你讲，我看到这个 matcha powder 的颜色，我就是哇真的是立刻精神，我跟你讲。因为很多 green tea 他们看你用什么粉和纯不纯正，它出来的颜色是有差别的。你会发现到有些青色是很暗淡的，很暗淡的，或者是有一些青色是很像 chocolate 色了的，它的那个 green tea matcha powder。 OK， 可是纯正的 matcha powder 呢，我跟你们讲，你看它的颜色， OK， 真的是纯，真的是纯。 OK， 你们一定要买回去试试看，尤其是 matcha lover。 OK。